段时间都在丰收哈、嗯，而且我们族领都有庇佑我们，我们都大丰收、嗯，所以我今天要唱庆丰收的歌。哦，庆丰收。嘿。但是旁边有一堆木雕的意思是，哎，你们有点表情好不好？我们这样怎么唱歌？我们在庆丰收，哎，开玩笑。马上哦。准备要庆丰收了，好不好？庆丰收，嗨，这个歌是我从小一生出来就听到这首歌，一直到一百年了，相信千年以后这首歌还是会非常风靡，哎。哦，丰收歌，丰收歌。乌鸡本来呀，哎，乌鸡本来呀，爱多烦恼，哎呀呀。大概庆丰收嘛，对吧？对。